哎，大家好，我是朱老板，跟大家分享一件我刚才看到的非常离谱的事情啊，就是德国的弗莱堡市呢，他们的议会刚刚通过决定啊，就是从明年开始，他们当地的小学还有幼儿园的食堂里边啊，他们只提供素食了，就把他们荤食的菜单都砍掉了，就今后的宝宝他们只能吃一些什么胡萝卜、土豆啊、冰冻蔬菜之类的。我刚看到这个东西，我还以为是假新闻呢、啊，因为虽然类似的事情在柏林是有的，柏林它现在所有的大学它是规定每周一只提供素食，但是周二到周五还是有这个荤的。我在想他们宝宝不是正在成长的年纪吗，要是只吃素的他营养能跟上吗？后来我就查了一下这个报道，确实啊，就确实是能查到这个报道。大家看这个每日镜报，我把这个截图放给大家看一下子。大家看这个照片上这个宝宝笑得很开心，对吧？但是他要是真的知道了这个消息的话，不知道还笑不笑得出来啊。那我仔细看了一眼这个报道，它怎么回事呢？就是原先他们当地是有两个菜单的，就一个是素食的，还有一个是荤食菜单。荤食菜单里边是有肉和鱼的，但是现在不是大家在德国都提倡节约成本吗？然后他们这个市政府就决定啊，说要把这个两个菜单都砍掉一个，这样的话他们就只用一条生产线了嘛，规模化生产之后，那么它成本不就降低了吗？所以它的初衷其实是把简化了之后来降低成本。那么砍哪条呢？他们这个议会就决定了，说用投票决定，最后是27票赞成，14票反对，那么就是把这个荤的菜单给砍掉了，只保留素食菜单了。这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他们当地议会里面绿党是这样主导的，绿党就是他们提倡环保的嘛，他们认为这个吃素有利于环保啊。那他们的初衷说是降低成本啊，最后有没有实现呢？搞笑的是他们这个菜单菜价反而是上涨了。那么原先他们的中饭是3.9欧一顿，那么他改革之后变成全素菜单之后呢，现在涨到了4.8欧元了。因为呢他们把这个素菜里边啊，他们大量的就是采购了一些带有有机认证的，就把有机食品的比例那么从原先20%提高到30%了。然后呢，在德国其实素菜它其实是不便宜的。我昨天去中餐馆吃饭，我看了一个菜单啊，就是它上面写的蒜蓉什么空心菜啊，我一看是标15.5欧啊，那我本来想点，但是我感觉心理上就有点过不去啊，因为在国内以前点菜的时候，比如说一个空心菜，我们自己去买个几块钱就够了，对吧？你饭店里我估计10几块20几块也差不多了吧。但在这边的话，你换人民币就100多块钱啊。所以说呢，就在德国的素菜并不便宜，并且我还专门到这个超市里去看一下前几期我提过那个素食狗粮啊，我发现它竟然一袋这个素食狗粮120克要卖到4.几欧啊。我本来想买回来让我家兔子来试吃一下，但实在太贵了，因为在德国一只整兔当肉卖的也就卖个10欧呢，它那么一袋素食狗粮都差不多占到一只兔子成本的一半了。从节约成本的角度来说，可以说事与愿违了。另外我看就从营养的角度嘛，像斯图加特农业营养部部长他就出来说这个肉食也是属于小孩成长当中他必要的这种营养成分啊，就是他这个健康的膳食组成部分之一，你把这个肉食都去掉之后，他们到时候营养不良怎么办，对吧？这确实也是一个顾虑，对吧？那么就有些支持这个做法的人他就出来说让这些小孩回到家之后可以让他们父母缺肉的再给他吃肉呗，对吧？在学校里面他们就要搞素食，这个我觉得反正也是挺离谱的。这样的他回到家之后，假如说报复性吃肉、报复性饮食，那不也事与愿违了吗？这个事情尽管争议很大，但是弗莱堡市他的议会，以绿党主导的议会，他们还是力排众议。反正他们的决定啊，未来几年弗莱堡市的那些德国的青少年，他们只能吃这些素食了，在学校食堂里边。那我觉得这件事情，我看了之后，我其实内心是有一定的恐惧的。大家都熟悉一句话说，就是说法西斯的幽灵它一直飘荡在欧洲上空，对吧？但是我觉得这一次让我感觉多少有点像绿色法西斯主义，就是他把环保和法西斯主义给结合在一起了。大家看就最近他们环保主义者确实是搞了很多一些非常离谱的事件，对吧？就比如说他们在英国那边有把这个梵高的那个画给他泼上番茄酱，然后在德国这边呢，就前两天Scholz 他演讲的时候，环保主义者过去把这个消防警铃给拉响了，那么后来消防队都过来了，这其实也是浪费这种消防队这种资源嘛。那就在几天之前，德国的财政部啊，就原先哥林那个空军总部，我之前也去拍过啊，他们也是被这个环保主义者给占领了，就在那墙上喷漆啊之类的。这个撞楼都躲过了二战的炮火了，却没躲过这环保主义者的他们的攻占，对吧？
那我们再看最新这个事情啊，就前面我说这些比较个例的事情，我觉得有点像环保恐怖主义啊，他们还是个体或者一个小组织来这个干的事情。但是今天我们看这个新闻，他已经把这种东西给制度化了，就等于说他是让弗莱堡市他们德国这些小孩从小就没有给他其他选择了，他只有这一种选择，那么就强迫他去习惯这个素食，改变他原先这种饮食习惯啊这些。那我觉得把这种东西给制度化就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对吧？那么大家在学法学啊之类的或者政治学肯定会提到一个概念叫多数人的暴政嘛，就讲这个一件事情，假如说都是按照他们西方那种民主，对吧？多数投票，多数决定少数的整个命运，那会导致他们少数的人他们的意见根本没法表达，他们权益受到损害嘛。其实大家回看德国当年法西斯那个历史，对吧？所有对犹太人这些什么决议啊、驱逐决议啊，还有这种种族纯净啊法案，全都是通过他们议会决定来表决出来的，对吧？其实就是德国大多数人他们来投票决定那么少部分犹太人的命运嘛，最后这部分少数犹太人的命运他们就非常悲惨，对吧？那么现在他只是说是换个方向了，对吧？就是现在在德国那个环保变成了绝对的正确，对吧？那么以这些绿党主导这些议会，他们也是通过这个投票以一种合法的形式嘛，那剥夺了这些德国这些宝宝他们自己选择自己吃什么。有很多宝宝想吃肉食，对吧？但他现在在学校里他就吃不到了，对吧？那在这个德国这些食堂里面只提供这些素食，我觉得是不是他们的议员决定之前是不是也应该去听听他们这些宝宝的意见，对不对？就像我之前说这给狗狗做素食一样，对吧？那真的是要替狗狗来谢谢这些环保的主义者了，对吧？那么我觉得这背后啊还是有很多的经济利益在背后在推动的，因为大家看这个菜单就知道了，对吧？它是从原先的3块多涨到了4块多，快5块钱了嘛。其实德国它在搞环保的背后，它意味着就是有一条新的这种赛道出来了，对吧？它就是会把原先的传统的那些什么肉食的那些产品线不是给替代掉了吗？那么新的产品线出来，它就有新的商机了，对吧？我是觉得像这些环保主义者背后，他肯定是有很多的产业的力量去推动的，就不是单单纯纯的这个为了所谓政治正确啊。那大家对德国的小孩以后只能吃素这件事情不知道怎么看啊？欢迎在留言评论啊，我们来救救孩子，对吧？替他们在 B 站上发声。那么我们最后也可以来讨论一下，就是德国这些白酒它到底是什么成分啊？因为我看留言当中经常大家在争论，说这个有些人说白酒不算酒，对吧？因为白酒这个呢，其实是在中文互联网当中它一个专有的一个概念啊，就是在德国他们政治学光谱当中，他们还是把绿党这些就是规定到左边的。我认为吧，就原先我们理解的那些左其实是无产阶级左，但现在他们这些绿党这些是资产阶级左，他们是符合现在他们这些资产阶级他们的一些诉求的，但是呢他们也主张啊又是偏向于这种国际主义啊，然后也是提倡这种和平环保这些的。我觉得这些主张反正肯定是好的，但是呢就是不要操之过急，对吧？也不能为了那么一部分人他们一些偏好或者特殊利益吧，那剥夺另一部分人他们自由选择权利，对吧？好，那我们每期视频就到这样，我们下期视频再见。